方力申被曝意外弄伤28岁女星，对方冯石榴真担心毁容，监控视频曝光。方力申与胡美仪、郭伟亮一起拍摄 TVB 的综艺节目期间，胡美仪撞伤头部流血不止，需要紧急送医治疗。经过检查后，医生发现她的额头伤口比较深，帮她缝了16针。为了健康着想，她已停工留在家里休养。媒体收到知情人士爆料称，胡美仪之所以受伤，是因为方力申太贪玩，不小心弄伤了她。曝光的画面中，方力申与工作人员在等待拍摄，可能是太无聊了，他不停把玩手上的水晶泥。期间，胡美仪经过众人身旁，方力申突然跑过去，把弄成一个圈的水晶泥套在他的头上。胡美仪吓了一大跳，连忙退后闪躲，方力申不罢休，继续将水晶泥套在他身上。慌乱之际，他撞到额头。网友们看了这些证据后，议论纷纷。胡美仪则将责任揽到身上，称是自己不小心的，没有责怪任何人。对于被指意外弄伤胡美仪一事，方力申暂时没有回应。